所以咱讲修道爱无私，一心信我。哦，我来我去我来去啊，咱就是错这来来带做地方是感觉足珍贵，所以讲我要去走我来做地。所以这叫做比如讲起来，咱这一路不行，啊，咱们路应该打卡到哪里？提香就是回心嘛。像我那个回心，是不是这个去做，才开始光，对吧？啊，我咧到这几家，因为我咧到这家，因为可能咧从来在从来咧，啊，这个无聊咧，啊，讲个就咧较重的对不？所以是讲做人是讲爱亲像回心感官，该关咱来关，该放的时咱爱放，安尼是人生的感觉足快乐。咱个用这个比例来讲，就真是注意，咱有去认定嘛，对吧？就是讲我咱这个之前嘛，要泡茶无啊机，你茶嘛有迄种作用，你真茶，好啦吼，关啊，地果啦，爱食的，对吧？甜润，啊甜料，哇！你看我那个东西啊，你过来怎么样？开心。所以现在日常生活，咱面对我这问题的动作，这种至少是在讲荷兰语谈，荷兰语内容。所以目前在讲管世界，从青到老的啦，都无非是发生，无非是发生的天，我来让你了解。所以但是有那些已经就是他一个烦恼的那些，所以后面这一个不是说放开手啊，那你看走啊。所以拿得起才能够放得下，把所有一切都把放下啦。这两块的你看我也放下，再来我讲这有事我也放下，当然未使讲斤斤计较。当然是自己在摇曳逼都是来安尼，所以讲你在经过你来处理上面对，安尼就来这个，那安尼的话你也相当于很丰富。然后学习也心，大家坐在这个当中有无啦？哦，咱这人的高声有高声，这后生其实种做法，这人是大人跳。这人的是大，谁会做啊？因为这人的大家当中，这人的这个公婆交接有关，这每个都不一样。所以该你怎么样的，我来听说听到你自己可以当了解点啊。好，再来要怎么要怎么嘛？这个人生大事，功败追求。都比这个触感强大，所以你要明白的，咱这些新的这个来说，咱人我们是有使用权，没有拥有权。但是咱中国这个咱用的这个公民在那里，但是人讲个，可以有他的一手处理那些，其实咱经营这样很少。所以你这个计算，唔是讲计较钱，是你要安怎计较较少。你的心中若有计较较少，那你的心中有可能会比心中有快乐。啊，你若要计较较多，你的心中变乱了，虽然各种结婚。